聖誕前夕，3名港人到日本北海道十勝岳登山，不幸遭遇暴風雪，造成1死1傷。據日媒嘅報導，其中1人尋日中午報警，指另外2人走失，警方隨即派出救援隊，大約下午5點發現2人，其中1名男子當場被證實死亡，另1名男子出現低溫症。報導指1名男子尋日中午喺十勝岳登山口望岳台向警方表示，佢同2名登山嘅友人失散。警方接報後到場，終於喺下午5點左右喺望岳台山頂附近約500米外發現2名男子，1名35歲嘅男子出現低溫症，受咗輕傷，而另1名亦因為 Pan Cam Ho 嘅37歲男子就當場證實死亡。日本警方指搜救時現場落住暴風雪，能見度極低，並指3名登山人士均為香港人。